环球传播，以贴近时代的传播平台，传递爱与关怀，点亮每一颗心。精彩的生命才能唱出泉涌的歌，生命有爱才不会留白。同唱一首歌，各位朋友早上好，欢迎收听环球传播制作的诗歌节目，我是主持人董丽娜。又是新的一年，你有什么新的计划和打算吗？你觉得面对未来，你最需要的是什么呢？今天我们要为你介绍的一首诗歌是《爱使我们勇敢》。是的，面对未来，我们需要勇气，而爱能使人勇敢。从小到大，我们或多或少都体会过爱的力量。它不仅能给人带来温暖和幸福，还能激发人们内心深处的勇气。爱之所以使人勇敢，就是因为爱能够赋予人们力量去面对困难，克服恐惧，并追求更高尚的目标。因着爱，我们会为了改变不公正、消除苦难而付出自己的努力。历史上许多伟大的社会改革家、人权倡导者以及慈善家，都是被内心的爱所驱动。爱使得他们在不公平和苦难面前毫不退缩，勇敢地行动起来，为社会带来积极的改变。在基督信仰中，爱被视为至高无上的美德，不仅是人与人之间的纽带，更是信仰的核心。爱不仅仅是一种情感，更是一种行动和责任。圣经说，神就是爱，而神的爱不但体现在神的话语中，也体现在神的行动上。勇敢去爱，不计较代价，温暖冰冷心，像耀眼的阳光。爱是我们的痊愈，放下固执的模样，向前踏一步，更多靠近，更多接纳。爱让我们原谅，我们和好，爱让生命成长，爱让我们靠近，学习勇敢，被爱感动，爱让我们拥抱，我们微笑，爱让生命绽放，爱让我们勇敢，爱让我们牵起手来。那么根据圣经的定义，究竟什么是爱，什么是爱的表现和行为呢？圣经说，爱是恒久忍耐，又有恩慈。爱是不嫉妒，爱是不自夸，不张狂，不做害羞的事，不求自己的益处，不轻易发怒，不计算人的恶，不喜欢不义，只喜欢真理。凡是包容，凡是相信，凡是盼望，凡是忍耐，爱是永不止息。这些就是爱的具体表现。那么神的爱又体现在哪里呢？神包容我们，无条件地爱我们到底，而他最伟大最丰盛的爱是他对人类的救恩。正如圣经所说，为一人死是少有的，为人人死或者有敢做的，唯有基督在我们还做罪人的时候为我们死，神的爱就在此向我们显明了。神不惜牺牲他的爱子耶稣，让耶稣的宝血洗净人类的罪，让无罪的耶稣替有罪的我们偿还罪的债务，
为的是引领我们走上公义和永恒之路。这就是神的爱。正当这世界充满着纷争和矛盾的时候，圣经教导我们要以爱来回应。这并不意味着回避正义或妥协原则，而是通过爱来寻求和平，解决问题。这需要爱的勇气，因为爱意味着放下仇恨，宽恕他人，并积极寻求正确的解决方案。这份爱是一种内心的力量和决心，是通过爱超越个人利益，追求更高的道德标准，为社会带来积极的变革。历史上许多基督徒参与社会运动，争取平等和正义，如民权运动和反奴隶制运动等。我们也看到基督徒慈善机构常常给贫困地区提供食物，解决水源和医疗服务。他们展现出了无私的爱和关怀。这些行动都是基于对于人的爱和尊严，也对社会产生了巨大和积极的影响。而在生活中，当我们面对逆境、痛苦和不公正时，爱使我们也能够以宽恕和友善来回应，而不是用仇恨和报复来解决问题。圣经这样说，不要以恶报恶，众人以为美的事要留心去做，若是能行，总要尽力与众人和睦。亲爱的弟兄，不要自己伸冤，宁可让步，听凭主怒。你不可为恶所胜，反要以善胜恶。这种勇气和宽容的见证，使人们看到爱的真正力量，也激励着人们去效仿。环球传播，传播主爱，点亮生命。环球传播。为什么圣经一再强调爱？因为神看重爱的关系。使徒保罗说，我若能说万人的方言并天使的话语，却没有爱，我就成了鸣的锣响的钹一般。我若有先知讲道之能，也明白各样的奥秘，各样的知识，而且有全备的信，叫我能够移山，却没有爱，我就算不得什么。我若将所有的周济穷人，又舍己身叫人焚烧，却没有爱，仍然与我无益。简而言之，一句话，即便你聪明能干，又乐捐善捐，但如果你心里没有爱，在神看来，一切都是无意义的。正是因着神的大爱，许多人的生命被改变，由冷漠变得热心，愿意效法耶稣改变社会，也跟自己周围的人建立和谐的人际关系。因为爱让我们原谅，让我们和好，爱让生命成长。亲爱的朋友，我们需要学习爱的功课，我们要学习勇敢地去爱，但我们也要记住，只靠自己的爱是不够的，也不会持久。唯有从神而来的爱，才能够源源不断，不会枯竭。因为神的爱长阔高深，永不终止。只有这样爱的源泉，才能让我们的爱如涓涓细流，长久流淌。愿神祝福你，新的一年被爱环绕，也有勇气去付出爱。勇敢去爱，不计较代价，温暖冰冷心，像耀眼的阳光。爱是我们的眷侣，放下固执的模样，向前踏一步，更多靠近，更多接纳，爱让我们原谅，我们和好，爱让生命成长，爱让我们
习勇敢，被爱感动。爱让我们拥抱，我们微笑，爱让生命绽放。爱让我们勇敢，爱让我们牵起手来。前踏一步，更多靠近，更多艰难。爱让我们原谅，我们和好，爱让生命成长，爱让我们靠近，学习勇敢，被爱感动。爱让我们拥抱，我们微笑，爱让生命绽放。本节目由环球传播制作，我们的网址是汉语拼音环球传播.org。盼望您将节目转发出去，祝福更多家人朋友。爱让我们拥抱，我们微笑，爱让生命绽放，爱让我们勇敢，爱让我们牵起手来。只要微笑，只要原谅，爱让我